仔细看，让你们猜一猜这是什么东西。大冷眼，估计每个人都猜不出来。但是我要是把这种毛薅出来，每个人就都认识了。对了，寄生恶魔额颈藤壶。但你们肯定猜不到，我手里这两只却来自200到300米的深海之中。你们再仔细看，它俩并不是一个种类。来，开始找茬。找到不同点了吗？别着急，听老郭详细给你讲述这两个神秘生物，老有意思了。探秘海洋生物，解锁海鲜美食。大家好，我是老郭。总有人让我整点新鲜玩意儿，整着了，这一堆不算太贵，20多块钱一个啊，是不是每个人都想吃呀？我这儿有个大的，看比我手掌都大，用一个字来形容就是稀世罕见。我就总感觉它像个什么玩意儿，还说不上来。一会儿呢，我就给它射吃了，全网首吃。我隆重的给大家介绍一下啊。额颈藤壶其实不是真正意义上的藤壶，它只是形似大鹅的脖子，形象的称之为额颈藤壶。它真正的名字叫凯明河。我这一堆呀，看似都一样，其实是两个物种。左边的叫湿式凯明河，右边的叫单节三角凯明河。我本想分2期给大家讲一讲，但是一寻思不能把哥俩给分开了，还是放到一期吧。能不能换2个币呀？整活。两种凯明河都是围胸总目鳗足类的低等甲壳动物，在深海的海底会附着在岩石、螺壳、贝壳、海藻的根茎上生活，在我国的东海就有分布。两者的区别就在头部壳板的生长结构上，也分别与其他的明河有着不同的生长方式。壳板一共由7块钙质骨板组成，分别是盾板、背板、风板、侧风板、侧板，基部还有2块小的壳板。仔细看，湿式凯明河的骨板呈分散状态，各骨板之间长有韧性的薄膜，随着薄膜不断的生长，会使各骨板顶端的位置发生位移，使得风板扭曲成一个倒的 V 字，形似一个大本的头。我们把这种生长方式称之为聚合生长。而单节三角凯明河的风板则是呈圆弧形，每个壳板的位置并未发生位移，其球板结构排列紧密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它的内部结构。先把这层鳞状铠甲给它绞开，这层铠甲非常的硬，不能吃。这撮毛就是头部里的双枝形分节鳗足，一共有6对，其中的5对负责在海中收集浮游生物，另外1对长在胸部，负责往嘴里面运送食物。嘴就长在这里，由3对角质颚组成。重点来了，大家发现没？在鳗足的基部并没有发现加油枪，加油枪哪去了？丢了。我曾经讲过藤壶和龟足，它们都会有一杆加油枪，那是因为它们都是群生个体，周围的小伙伴很多，不愁找不着对象。而凯明河不行，它们是零星个体，个体之间距离比较远，加油枪已经失效了，即便是有，那也是鞭长莫及，干脆退化掉，换一种新的方式，办法总比困难多。大家听过矮熊现象没？就是把加油枪替换成雄性个体与之合体，不就解决交配问题了吗？当它的卵发育成现界幼体时，便开始寻找成熟的个体进行附着。它就在海里呀这么溜达，突然间发现目标了，这时它便会嗖一下的游到这块盾板的边上，开始附着，稍作调整，等待时机。趁着成熟个体的壳板微微张开之时，它便会立马脱掉介壳，嗷一下子就钻进了体内，与之合体，慢慢的就会发育成雄性的生殖器官来供应精子，完成繁殖。怎么样？有用的知识又增加了。来，咱们继续扒拉。这块是它的闭壳肌，与盾板是长在一起的。嘴的下方黑色的部位是食道，与胃囊和直肠呈 U 型结构。小屁屁开口于鳗足的顶端，这个部位是它的肝胰腺。看它的胃就是这种结构。生殖腺长在柄部肌肉的内壁上，这个部位就是我们主要的使用部位。来，我们尝一下，看看什么味道。起锅烧水，放点葱、姜、盐，开锅2分钟就好了啊，马味儿。全网首吃啊，20块钱，这玩意儿得用剪刀剪啊，挺硬啊。看这幼稚，来，粉丝先吃。去，老鲜溜了，口感非常的哏啾，有点像吃称王的那个感觉，哎，特别有嚼劲儿。我这个动过了，
如果要是活的，那汁水给更丰富，给老鲜溜了，绝对是海鲜中的上品。我预测一下啊，它有可能成为下一代的网红海鲜。此生物目前还没有什么俗名，来，小伙伴们，你们给帮起一个，未来的俗名有可能就在本期视频中产生，打在弹幕上做个见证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呢，咱们就到这里，给个3连鼓励，下期视频呢又是罕见植物，拜了个拜。梭子蟹每个人都爱吃，但很多人在开盖的瞬间发现过这种寄生虫，这究竟是什么虫？吃到肚里能不能噗噗？在这些蟹子中，哪个肥哪个空，产自哪？本期视频大揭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郭，都看到了吧？哎，梭子蟹队形啊都码好了，每一款都不一样啊，有便宜的20一斤的，也有贵的啊，120一只。现在不少地区梭子蟹已经大量上市了，但还有很多人在买蟹子的时候啊，都觉得挺好，回家一蒸，水尿巴汤。那么问题究竟出在哪里？本期视频我将用我20年的选蟹经验，科学的、多维度的、深度给大家实操解密梭子蟹的水到底有多深，全是干货，值得你们看啊！梭子蟹北方俗称飞蟹，中文正式名山油梭子蟹，拉丁学名挺不好读。山油就是指蟹盖的中央有3个鼓包，有谁正在嗑螃蟹的，你可以摸一下，肯定有。梭子蟹一共有3种形态，肚脐呈圆形的为母蟹，尖形的为公蟹，还有一种是三角形的，说法就多了。什么叉旗子蟹、二椅子蟹、小姑娘蟹，实际上就是未成熟的母蟹，说白了还未到婚配的年龄，等进了洞房以后就会变成大母蟹。咱们说一下梭子蟹的南北差异。北方海域的梭子蟹因水温低，蜕壳周期长，幼子更为饱满。那么怎么区分？仔细看，在蟹壳的两处有2个明显的大白斑。北方的梭子蟹白斑的颜色较暗，且形状不规则，壳身的颜色呈青绿色。越往南的梭子蟹以黄海为分界线，这2个白斑就越大、越亮、越圆，而且壳很光溜，颜色比较黄。还有一个特征也能分辨出来，就是看绑蟹子的皮套。南方的绑法叫整绑，就是绑在腿上，大腿是伸不出来的。还有一种是五花大绑，连身子带腿一起绑。北方的绑法叫直绑，只绑在钳子上，腿是能伸出来的。这里我要重点说一下大名鼎鼎的东港飞蟹，它的特点是壳的上方有明显的云状斑纹，外壳的颜色更深更绿，呈亚光的马面，尤其2个白斑颜色非常浅，而且形状非常不规则。壳的下方和腿上都布满了许多小白点，腋毛又黑又密。因为东港飞蟹的价格奇贵，不少商家会用别的蟹子冒充东港飞蟹，大家要学会识别，以免上当。重点来了，我再给大家详细的讲一下怎么才能挑选出肥嫩多汁的蟹子。先看公蟹，肥的公蟹腹部并不是白色，而是发黄发灰白，肚脐缝和腿边缝颜色越黑越好。如果肚脐的底边要是呈红色，那就更好了。然后再看一下蟹甲的白色区域，越靠边越好。如果这些特征越不明显，证明就越空。挑蟹子的时候千万别用手这么掂量，夏天的蟹子这招不灵，冬天还可以。像这种腹部有暗斑的，哪怕就能看到一点，告诉你肯定是大水蟹，白给你都别要，省点煤气费吧。让你们看看我是怎么花20块钱买到200块钱的品质。像这种小蟹，我用手一摁就能感觉出来即将蜕壳，手感能感觉出来晃动。我旁边这位小姐姐就不会挑，你看看把那个大白板子都挑走了。这一堆就是我挑的，一共花了20块钱。看看这个品质，即将蜕壳，嘎嘎板正。这就是普通的小公蟹，你们觉得我挑的水平行不行？来，再看看母蟹。母蟹看2个甲是否发黄，如果发黄，证明已经满黄，只要有黄，蟹肉肯定也是满的。行话叫3点黄，但价格超贵。其次就是这种看不到黄色，但蟹甲已经泛白，蟹壳里会有未成熟的卵泡，也是很肥。像这种蟹甲发青的母蟹就别买了，还不如吃公蟹。这种母蟹要格外注意，有些商贩会把已经拉花的母蟹把籽抠掉，当正经的母蟹去出售。被处理的母蟹肚脐里的毛毛会格外的杂乱，这种母蟹就不要买了。选这种2椅子蟹也是看颜色，选颜色灰白、肚脐发黑的。关键点来了，大家一直都很关心的寄生虫，很多人看到了都会很恐惧，不要怕，这种虫对人体并没有危害，其实它就是一种蛾颈藤壶的幼体，只不过把蟹子当成附着体了，是可以吃的。我给你放大一下就明白了，注意看它的鳗足还在动呢。
腮里的这些小白点是额颈同弧的线介幼体。我再给你放大一下，现在已经开始变态发育了，慢足正在生长。这回明白了吧？再遇到这种虫，不要怕，可以放心的吃。重点又来了，很多人不会拿捏蒸螃蟹的准确时间。按我这个时间轴，蒸的时候盖朝下，肚子朝上，大火开锅上气计时，8两到1斤的蒸20分钟，6到7两的蒸15分钟，4两到半斤的蒸12分钟，2两到3两的蒸8分钟即可。蒸螃蟹的原则是宁可生不能老，蒸老就面兜了，你不好挽回。火候恰到好处，蒸出来的蟹子蟹肉是一丝一丝的，很有韧劲儿。还有一点，鲜活的蟹子怎么蒸不掉腿儿？很多人会拿根筷子在嘴的部位往里捅，这个方法不科学，你这么一扎，胃囊就捅漏了，脏东西就进壳里了，吃到肚里很容易噗噗。我一般都是把蟹子放进冰箱冷冻10多分钟，等冻迷糊再蒸就不掉腿了。来，重点又来了，很多人都疑惑为什么蟹膏也就是干一线有黄、棕、绿3种颜色，而颜色越深口感就会越苦。很多人认为是吃了海藻造成的。梭子蟹是诱食性蟹类，几乎不吃海藻。造成干一线颜色变化的原因主要是梭子蟹在不同的生长阶段，脂肪酶等消化酶的活性变化规律是不一样的。蜕壳前期的蟹子要大量进食含脂类多的食物，为干一线积聚更多的脂肪。因为正在蜕壳期的蟹子牙齿没有硬化前是不进食的，主要靠干一线来分解存储的脂肪来供应营养。蜕壳后期的蟹子在生长过程中脂肪消耗殆尽，其他消化酶的成分大幅度提高，干一线的颜色也就会随之发生变化。这就是为什么吃了黄色的膏会香，而绿色的会发苦的原因所在。所以蜕壳前期的蟹子才是上品。好了，飞蟹一好，准备奢侈。来，大哥，飞蟹好了，你奢侈一下不？完犊子，睡着了。都看见了吧？哎，这一对一块都搁这摆着的。不瞒你说啊，逛海鲜市场的时候，卖海鲜的看到我那都懵登啊。就这个品质啊，不算太肥吧，反正我都吃够了啊，我也不咋馋。来，粉丝开照，真的，我一点都不馋。吃。这花绝了，没啥可评论的，一个字儿，好歹。一点都不馋。做总结啊，其实选梭子蟹很简单，它所有肥的特征都指向一个，就是要蜕壳了。只要你能选到即将蜕壳的蟹子，必肥无疑。你勤加练习，慢慢就有经验了。所以肥瘦跟大小没有关系，尤其像这种小蟹，无论是蟹黄还是蟹肉啊，都比大的要香要鲜。哎，性价比极高，20块钱刻一大盘子，你们说值不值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希望能够帮助你们啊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